上回的自制奶茶火了，很多粉丝问珍珠怎么做，今天就做一款可以嚼着吃的超大珍珠。半碗红糖，1碗清水，搅拌至煮开关火，倒入木薯淀粉，快速搅拌至粘稠状，揉成团，反复抻拉更有弹性，切成小剂子，揉成圆，水开下丸子，煮至熟透飘起 Q 弹香甜，捞出过凉倒入杯中，搭配上自制奶茶，实在是太好喝了。抖音